日本这波操作给我整懵了。春假马上就要结束了，来超市囤一波小零食，最后放纵一下。日本这2天发布了紧急状态宣言，我感觉跟闹着玩似的。学校不停课，这班照常上，出现一堆感染者的商场依旧在营业。我只能说，还是咱中国的措施厉害。天妇罗盖饭，我感觉这个虾不太够啊，所以我又买了2只虾。他们怎么全是面呀？哎，就这么一小抠搜虾肉，不行不行。再尝尝这个天妇罗啊，感觉这个很有质感的。果然也是面，真的是，哇，也是这么一大坨厚面，我的妈呀！我以为特别大的一颗蘑菇呢。总体来说是非常一般的。